来，今天咱们聊一个内娱未解之谜。张凌赫，这位被圈内圈外一致盖章认证的高冷男神，出道以来合作女演员无数，从陈瑶到虞书欣，从白鹿到卢昱晓，再到最近搭戏的王楚然、赵今麦，他始终保持着令人惊叹的社交距离感，堪称娱乐圈边界感的标杆。但就有这么一个人，田曦薇，能让这位边界感守护者瞬间破功，所有的规矩、原则、人设在他面前通通碎成渣。别的女生靠近他下意识后退，礼貌的像在参加商务会议，连微笑的弧度都像用量角器量过。可田曦薇一凑过来，他不光不躲，反而主动倾身迎上去，那眼神里的小星星简直能照亮一整条银河。有人说这不就是双标吗？更有人直接喊话，这哪是双标，这分明是明晃晃的偏爱，就差直接写在脸上了。今天咱们就拿起放大镜，好好扒一扒张凌赫对田曦薇到底有多少例外时刻。这些例外是真的藏不住了，还是我们这群吃瓜群众想的太多？我先打个预防针，如果看完这些细节，你还能面不改色地说他们只是好朋友，那我敬你是条汉子，并且建议你去看看眼科。在翻开这些甜度超标的画面之前，咱们得先立住一个人设。张凌赫这个人在娱乐圈里是出了名的慢热型选手，认识他的人私底下都说他镜头之外的话比屏幕上少了10倍不止。不拍戏的时候，他能自己安安静静窝在角落看剧本，不凑热闹，不聊八卦，整个人散发一种请勿打扰的气场。很多跟他合作过的演员都提到，张凌赫有一种天然的疏离感，那种礼貌不是演出来的，是发自内心觉得没必要过度热情。所以咱们看到他和陈瑶在戏外永远是绅士手配上标准营业微笑，连对视都精准控制在3秒以内，多1秒都不给。和虞书欣那么活泼灵动的一个人搭档，他也能稳如泰山，剧里甜得让人牙疼，剧外立刻切换冷静模式，发布会站在一起，中间还能塞下一个双开门冰箱。更别提和白鹿了，尽管轰轰烈烈的绯闻一度传得沸沸扬扬，可公开场合他反而更加谨慎，生怕多一个眼神就被过度解读，连好端端的同台都整出一种此地无银300两的僵硬感。最近和卢昱晓、王楚然的路透里，他同样保持着教科书般的距离感，扶一下胳膊都显得公事公办，绝不拖泥带水。同台扫楼时，卢昱晓递给他一张纸巾，他接过去飞快地说声谢谢，连指尖都没碰到，那叫一个干脆利落。就连和赵今麦合作校园剧，路透里他也永远是一副学长辅导功课的严肃脸，笑容克制到仿佛被程序设定好。有次媒体探班，赵今麦不小心把剧本掉在地上，张凌赫条件反射的后退半步，等助理上前捡起，他才礼貌性的点了点头。这种根深蒂固的社交距离让人又爱又服。这就是张凌赫，一个把礼貌克制刻进骨子里的男人，他身上那种无欲无求的距离感反而成了粉丝最爱的一点。大家经常夸我家哥哥就是有分寸，妥妥的内娱清流。这种干净利落的界限感让他在一片暧昧炒作成风的娱乐圈里活成了独树一帜的风景。粉丝喜欢他很大程度上就是因为这份不随便。可谁能想到，这位独美标杆有一天会栽在一个拥有治愈梨窝的女孩手里。可问题是，正是这个被粉丝捧上神坛的分寸感代言人，遇到一个人之后，人设直接崩了，不对，是另一个更让人上头的人设立起来了。这个人就是田曦薇。从他们合作开始，张凌赫就像被按下了某个隐藏开关，所有的高冷、克制、礼貌、距离全部退居二线，取而代之的是无微不至的温柔，藏不住的笑意和近乎本能的靠近。现在咱们就进入今天的重头戏，一个一个细节掰开揉碎，看看张凌赫的双标现场到底有多壮观。先看第一个名场面，也是无数 CP 粉垂直入坑的经典瞬间。那是在某部剧的拍摄现场，具体哪部剧咱就不点名了，懂的都懂。张凌赫和田曦薇有一场情绪比较敏感，需要亲密互动的戏份。可能因为当天状态不好，田曦薇连续 NG 了好几次，现场气氛有点紧张。导演一喊卡，所有人都在等着调整。你们猜张凌赫做了什么？按照他以往对待其他合作女演员的惯例，这个时候他应该是站在原地礼貌点头，或者与导演低声沟通技术问题，绝不会有任何多余的身体语言。可这一次，监控镜头和花絮老师都记录下了令人震惊的一幕，他几乎是快步走上前，微微弯下腰，用只有2个人能听见的音量轻声安慰：别紧张，没事的，慢慢来。同时
一只手很自然地轻轻拍了拍他的肩膀，那种小心翼翼的样子，仿佛在呵护一件稀世珍宝。田曦薇当时有点懊恼又不好意思，抬起头看了他一眼，那眼神要湿漉漉的，带着点感激和依赖。屏幕外的我，隔着5000公里的网线，都感觉空气瞬间变成了粉红色。各位家人们，请把双标2个字打在公屏上。要知道，同样的情况换做其他女搭档，张凌赫顶多就是点个头示意，甚至可能直接面无表情地走向监视器，根本不会流露出这种怕对方有压力、心疼对方的神态。更绝的是，有一回在片场，田曦薇只是因为一套动作戏反复排练，累得直喘气，张凌赫马上递过自己的保温杯，拧开盖子，还细心地吹了吹热气才递给他。旁边助理的手伸出去，又尴尬地缩了回来。这种下意识的服务意识，他什么时候对其他女演员展现过？就这一个瞬间，火眼金睛的粉丝们立刻读懂了一切，他对田曦薇是真的不一样。这还只是开胃小菜，咱们继续看日常相处模式。拍摄间隙，娱乐圈的常态是什么？演员们要么各玩各的手机，要么补妆对台词，恨不得中间隔出一道楚河汉界。张凌赫以前的花絮里，他通常就是一个人安静坐着，不主动跟女搭档闲聊，即使对方凑过来搭话，他也只是礼貌回应几句，话题终结者本者。比如和虞书欣合作时，都是虞书欣在那边手舞足蹈活跃气氛，他偶尔浅笑回应，身体却始终保持着安全距离。可是跟田曦薇在一起的时候，整个画风突变，像换了一个人。有一个杀疯了的经典路透，两人坐在片场的小马扎上，中间明明还有距离，张凌赫却主动侧过身，拿着剧本轻轻去点田曦薇的头。田曦薇一皱鼻子，佯装生气，他就笑得眼睛都快没了，那笑容里的宠溺啊，厚得能滴出蜜来。他甚至会主动模仿他的小动作，比如他习惯性嘟嘴，他就在旁边学，学完又自己乐个不停。工作人员在侧拍里无意间说漏嘴，那阵子张凌赫的话明显变多了，而且话题基本只围着田曦薇转，只要他在场，他的视线就没离开过他。还有一次，天气突然转凉，田曦薇只穿着单薄的戏服，冷得搓了搓手臂，张凌赫二话不说，把自己休息时披的外套直接裹到他身上，还特自然地说：“你先穿着，我抗冻。”那种理所当然的呵护，和他平时对别人请找自己助理的作风，简直像2个世界。这不是双标是什么？对别人是勿打扰模式，对他是专属甜宠频道，连信号强度都不是一个量级。更别提那次田曦薇随口说了一句好想吃草莓，第二天张凌赫就带着一盒洗得干干净净，还挂着水珠的草莓出现，谁都没给，直接递给他。旁边同剧组的熟人都只能干看着。这种明目张胆的偏心，放在别人身上早就被骂上热搜，可放在他身上，粉丝却甘之如饴，因为大家都心知肚明，这才是最真实的他。再说一个圈内几乎绝迹的现象，有一场戏，原本剧本里没有那一段互动，是张凌赫主动找到导演，说他觉得这里如果加一个即兴的小互动会更自然。导演让他说说想法，他就拉着田曦薇临时来了个眼神拉丝加小动作配合，那种青涩的悸动和满眼的温柔，导演在监视器后面直接拍大腿，太真实了。就用这个。播出之后，弹幕直接炸成烟花，这是彩排多少遍都演不出来的反应啊！张凌赫，你请收着点，别太爱了。可是你们冷静下来想想，张凌赫什么时候对其他女演员这么上心过？他的职业习惯是照本宣科，尊重剧本，极少即兴发挥，更别提主动要求加戏。就连导演后来在采访里都忍不住感叹，那场戏完全是他们自己碰撞出来的，我们只是记录者，那种化学反应，后期老师想压都压不住。唯独对田曦薇，他愿意打破自己的工作安全区，愿意花心思去创造那些不在计划内的浪漫瞬间。这不是宠是什么？这不是双标是什么？还有一个让工作人员都侧目的瞬间，那是一场需要奔跑的戏，田曦薇跑太快，差点撞到器材，张凌赫一把将他护在怀里，自己后背撞了一下，却第一时间问他有没有事。事后他若无其事地继续拍摄，但那种下意识的保护骗不了人。再比如某次红毯，田曦薇礼服裙摆过长，行动不便，他几乎是全程用手虚提着她的裙摆，自己走路却险些绊倒。这些小细节若放在别人身上，早就被团队买热搜吹暖男人设了，可张凌赫做来只让人觉得自然而然，仿佛那就是他唯一会做出的反应。
记得有一次公开活动，台下有个粉丝喊田曦薇的名字，喊得特别大声。张凌赫下意识地皱了皱眉，然后默默往他那边移了半步，那架势活像一只戒备的守护犬。而那次直播连线，田曦薇在镜头前笑得前仰后合，重心不稳，差点歪下椅子。张凌赫隔着屏幕都本能伸手，明知道不可能碰到，还是伸了。那一帧画面被网友截下来，笑了整整3天，笑完又觉得心里暖乎乎的。更别提那次双人杂志拍摄，摄影师让两人背对背，张凌赫根本没法集中，总是忍不住侧头看他。最后摄影师无奈说：“要不你们就面对面吧，否则张老师眼神一直飘。”全场笑翻，田曦薇羞得直接捂脸。还有一次在剧组聚餐，大家起哄做游戏，输的人要真心话大冒险。轮到张凌赫，有人故意问在场有没有你特别想照顾的人，他居然罕见的卡壳，耳根泛红，眼神下意识往田曦薇那边飘了一下，又迅速收回。全桌人起哄到屋顶都快掀了。田曦薇埋头喝水，假装无事发生，可水杯都快被他捏变形了。这种活生生的小剧场，搁任何营业手册里都写不出来。再让我们把镜头拉远，做一个全景式的对比。其他女演员穿高跟鞋走路不方便，她的反应通常是礼貌问一句需要帮忙吗？然后等助理接手，绝不多跨一步。可有一次路透拍到，田曦薇只是下台阶时小小崴了一下，张凌赫条件反射似的一个箭步冲过去扶住，然后弯腰细心帮她把裙摆整理好，连助理都没反应过来。其他女演员在红毯上并肩而战，她永远保持1拳距离，像军训站队列，和田曦薇同框。她的手要么虚护在她腰后，要么自然搭肩，身体重心不自觉倾向她那边，都快赶上比萨斜塔了，连站姿都明明白白写着她是我的。其他女演员说话时，她多数时候是点头倾听，表情管理满分，可田曦薇一开口，她就微侧头，目光粘在她脸上，嘴角自带弧度上翘，时不时还接话逗她，完全不像那个话少的高冷男神。有一次双人采访，主持人问了一个稍微带点暧昧的问题，其他女搭档要是遇到张凌赫，绝对官方打哈哈糊弄过去，但那次他却罕见的红了耳根，还下意识看了一眼田曦薇，那心虚又甜蜜的小表情，弹幕当场就疯了。还有一次在综艺后台，摄像镜头扫过，田曦薇大大方方的跟其他男嘉宾击掌打招呼，轮到张凌赫时，他却故意把手背到身后，非要他主动来拉，那种幼稚的占有欲简直让人哭笑不得。这些细节在长达几个月的拍摄周期里反复出现，多到数都数不完。最要命的是，这些全不是正片里的剧情需要，而是花絮、路透、直播、采访边角料里的意外泄露。一个人不可能时时刻刻都在演，也没有哪个演员能把戏演进生活的每一秒。所以真相只有一个，他的身体和下意识的反应早就出卖了他的心。到了这里，估计会有清醒的路人甲跳出来说，你们这些 CP 粉滤镜太厚了，这不就是配合剧集的常规营业吗？内娱的 CP 工业我们见得太多了。没错，你说的对，内娱的 CP 营业大法我们确实见得太多了。剧一开播，男女主立刻捆绑上热搜，线上亲密互动文案像是同个团队写的，线下活动情侣单品卡点发博同款文案，仿佛急不可耐要把糖塞进你嘴里。剧一播完，解绑速度比翻书还快，有的甚至闹到老死不相往来，徒留一地鸡毛。可张凌赫和田曦薇这一对有几个反常到近乎诡异的地方，让我们不得不怀疑，这要是营业，成本也太高了，演技也太绝了。第一，他们绝大多数的糖并非集中在剧集宣传期，很多甜掉牙的互动是粉丝从犄角旮旯里扒拉出来的，甚至在剧杀青很久，宣传期早过了之后，还有新的路透或者花絮流出，依然在释放甜蜜信号。如果是纯营业，那幕后团队是钱多烧得慌吗？在无人在意的角落持续高能输出，图什么？从营销角度想，如果一个团队要炒作 CP， 必定会安排许多偶然被拍，但张凌赫、田曦薇的花絮大多是剧组日常记录，并非刻意制造曝光。而且如果是演的，为什么连那些私下没架起机器的角落也被路透抓到一样的眼神和互动？难道他们全天候24小时都在演？这显然不符合人性。更微妙的是，有几次双方不同城，航班却鬼使神差地安排到了同一个休息室，被偶遇的粉丝拍到，两人虽无交流，但空气里的氛围明显不一样，张凌赫的坐姿都比平时松弛2度，这种无法表演的下意识才是最大的实锤。第二，也是最关键的，张凌赫的个人品牌定位。
他的经纪公司给他规划的路线一直是高冷、清贵、独美，他根本不需要靠炒 CP 来维持热度。恰恰相反，对于他这样的单体男艺人来说，乱绑 CP 反而会激怒大量唯粉，破坏他辛苦建立的干净感。他敢于这么明显、这么持续地为一个女演员破例，要么是真被感情冲昏了头脑，要么就是团队集体疯了。你相信哪个？反正我是没见过哪个流量小生的团队会主动让他去黏着一个女演员不放的。而且张凌赫的事业正处于上升期，每一步都走得谨慎，如果不是发自本心，他何必冒这风险？第三，观察田曦薇的反应，这几乎成了双标的另一面铁证。这姑娘在别的场合和男演员互动时，那叫一个大大方方，兄弟相称，勾肩搭背，开怀大笑，毫无心理负担，活脱脱一个社交达人。比如在另一部剧的宣传期，他和某位男搭档玩游戏输了，被罚做俯卧撑，他直接在旁边起哄，毫无羞涩。可只要一站到张凌赫身边，他的状态立刻从大兄弟切换成小娇羞，耳尖悄悄的红，说话声音自动降低3分，眼神躲躲闪闪，不敢对视，又忍不住偷瞄。有一场双人采访，张凌赫看着他发言的时候，他全程低头摆弄衣角，那个局促的样子与平日判若两人。还有一次，节目组突袭两人的休息室，田曦薇正笑得前仆后仰，跟其他工作人员说到一半，一看到张凌赫走进来，立刻收敛笑容，捋了捋头发，莫名变得淑女起来。旁边的助理都憋着笑快憋出内伤了。这种反差，一个人演不出来，需要强大的心理控制和相互配合，两个人一起演，那演技可以直接携手横扫各大电影节了。这可不是在摄像机前喊开始的表演，这是下意识的本能反应，而本能恰恰是最难伪装的。这就是为什么观众磕得如此上头，因为我们吃多了工业糖精，那种按头强塞的甜，充满了人工香精的化学味，让人生理不适。而张凌赫和田曦薇之间充满了不敢看对方却又忍不住瞄，想要触碰却又收回的手。他看向他时眼睛里有光，他回应时笑容里有蜜的青涩与悸动，这种真实的暧昧氛围是再厚的剧本都写不出来的。有人说，这不就是喜欢上一个人时最本真的模样吗？一个原本高冷疏离的人，愿意为你低下眉眼，卸下所有防备；一个原本开朗活泼的人，在你面前收起大大咧咧，展现出罕见的羞赧。这种双向的、唯一的特殊对待，结结实实地击中了我们内心深处对偏爱的极致渴望。在这个总是要求你懂事、大度的世界里，谁不想成为某个人眼中的例外，成为那份独一无二的坚定选择呢？当然，咱们评论要犀利，也要客观。有没有一种可能，是我们这群磕疯了的看客过度解读了呢？或许张凌赫只是对熟人比较放得开，而田曦薇刚好性格讨喜，两人特别合拍。这个假设，咱们用排除法一验就破。合作过的女演员，哪个不是朝夕相处好几个月？也没见她对谁这样上心。对，她可能和每位搭档都保持友好，但那种友好是流水线式的标准礼貌，而对田曦薇是私人定制的全情投入。所以双标是板上钉钉的事实，只是这个双标背后到底藏着友情还是爱情，咱们没有资格下定论。可那又怎样？作为路人，我们看个热闹，图个乐呵；作为粉丝，我们磕一个针，求一份情感寄托。无论如何，这种明目张胆的例外，在虚伪浮躁的内娱真的太稀缺了。它为什么能激起如此大的波澜？因为观众苦假面营业久矣，突然冒出来一对真实到藏不住的，简直如久旱逢甘霖，沙漠遇绿洲。说到底，我们追逐的不是两个明星的八卦，而是一种自己可能永远遇不到却无比向往的感情模板。这股舆论风暴已经在各大网络平台形成了壮观的风景。你去翻翻微博、抖音、B 站的评论区，绝对能收获一天的好心情。每当有他们新的铜矿路透或考古视频发布，底下清一色的评论，他看他的时候眼睛里真的有光。真的不一样，这俩绝对有问题。一个越来越帅，一个越来越美，不在一起很难收场。更有人专门制作了严谨到令人发指的对比视频，把张凌赫对别人的客气克制和对田曦薇的宠溺纵容剪在一起，无缝拼接，播放量分分钟破100万。B 站上有一个合集叫张凌赫双标现场，播放量已破500万，弹幕全是求你别再对比了，其他女演员也是人的调侃。微博热搜每隔一段时间就会出现张凌赫看田曦薇的眼神这类词条，
点进去全是哭喊单身狗暴击的网友，弹幕里双标狗这个词硬是被课堂群众刷成了爱称，后面往往跟着多来点。我就爱看双标。还有一些技术流粉丝简直化身 FBI 高级探员，逐帧分析微表情，什么瞳孔地震，嘴角不自觉上扬的毫秒差异，身体朝向变化的雷达图，搞得跟专业科学报告一样。在豆瓣某些神秘小组，他们的 CP 帖常年飘在首页，标题动辄这辈子没求过人，但求求你俩公开吧。每次有风吹草动，组员们就集体过年奔走相告。有个经典案例，一次活动上，张凌赫下意识帮田曦薇挡了一下拥挤的人群，那个动作被粉丝放慢4倍，发现他的手指甚至轻轻护在他腰侧，没有碰到，却充满了保护欲。这一帧图在微博被转了3万多次，评论区嚎成一片。这种全民狂欢的奇观，在内娱 CP 史上都少见。而且最令人称奇的是，这波热度并没有像其他 CP 那样随着时间淡去。别的 CP 剧播完3个月基本凉透，粉群解散。可张凌赫和田曦薇至今仍拥有一支庞大的钉子户 CP 粉。为什么？因为他们留给大家的回味无穷无尽，每一次重看花絮都能发现新细节。比如那个经典的戳梨窝动图，一开始大家只注意到张凌赫伸手戳他梨窝，后来显微镜女孩发现他戳完还轻轻摩挲了一下指腹，那个不易察觉的小动作苏倒了半壁互联网。这种常看常新的长尾效应，在快节奏的娱乐时代简直是个奇迹。大家对真情的饥渴，为这对 CP 提供了持久的生命力。更有趣的是，两位正主从来没有刻意回应过这些传闻，没有辟谣打假，也没有顺势承认，就这样维持着一种微妙的沉默。这份留白反而给了粉丝无限的想象和创作空间，形成了一个健康又稳固的圈地自萌生态。一方小小的天地里，大家因为相信美好而聚集，这份快乐真是不虚。你看其他 CP 吵得轰轰烈烈，恨不得一天上3次热搜，结果剧一完结，人走茶凉，连超话都长草。而这一对零下场的自然发酵，却整整持续了1年又1年。每次有新剧播出，总有人翻出他们的旧糖，然后感慨一句还是原配最香。这种生命力，任何营销手段都复制不了，因为它的内核根本就不在炒作，而在那一点点被所有人看在眼里的真心。所以兜了一大圈，再回到我们最初那个直击灵魂的提问：张凌赫到底有多双标？答案已经像夜空中最亮的星一样清清楚楚、明明白白。他不是天生冷漠，只是把所有的热忱都留给了一个人；他不是不懂温柔，只是他的温柔附带了一张唯一指定签收单，上面写着田曦薇的名字。田曦薇治愈他，就像一把神奇的钥匙，打开了世人皆以为不存在的另一面。那一面里有春暖花开，有繁星灿烂。而田曦薇呢？他用他专属的羞赧和依赖，接住了这份沉甸甸的魄力。这种双向的双标，这种互为例外的磁场，才是这场 CP 大戏最让人心颤的高潮部分。很多人还在悄悄问他们现在到底是什么关系，咱们不站队，不造谣，不乱猜。但我们100%可以确定的是，那些被高清镜头记录下来的瞬间，那些眼角眉梢掩不住的喜欢，是真实在这个世界上发生过的。那份专属的宠溺，那份按捺不住的心动，无论未来结局如何，过程本身已经美得像一部最动人的爱情电影。退一步讲，就算这一切多年后被证明只是我们的一厢情愿，那又如何？至少在那个当下，他们给过我们最纯粹的感动，让我们相信内娱还有不掺杂质的美好。这种体验千金不换。最后我想说，也许我们之所以沉迷于抠这些双标细节，并不是无聊，而是在这个越来越程序化的世界里，渴望看到一点混乱、一点不受控制的真情流露。张凌赫的双标恰好兑现了我们对独一无二的终极幻想。他告诉我们，原来真的会有一个人让你心甘情愿打破所有规则。如果你也被这场盛大的双标偏爱击中心脏，评论区整齐划一，打出真的不一样5个大字，让我看看有多少家人和我一起在坑底躺平。如果你还知道更隐秘的双标细节，欢迎在评论区补课，好东西要分享。顺手长按点赞，再点个关注，你们的支持是我深挖下去的最大动力。下期咱们继续聊聊内娱那些藏不住的例外故事，说不定下一个让你重新相信爱情的，就是你意想不到的那一对。拜拜。